我操！哎，你说我吃鸡了呀！我操！你说我吃鸡了呀，兄弟们！今天晚上18杀亚军，我们是大猪仔，兄弟们！一个人没秒掉他。 第一个人没秒掉他，知道吧？啊，直接完成打过，兄弟们。刚才有人问了，说主播最近有点缺钱怎么办？兄弟，你可以加一下咱们屏幕上边的微信啊，去可以把你的账号卖给主播啊。主播这边全网最高价15号，你有不玩的退1号可以来换钱，非常方便啊。想买皮肤号的也加屏幕上边微信，看朋友圈，然后可以挑选一个自己的喜欢的那种皮肤库存号啊。 然后大家任何人现在加屏幕上面微信，回复福利两个字，免费的领取一个福利啊！反正加爆屏幕上面微信就完事儿了，一把亚军送给兄弟们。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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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ust wanna run. I just wanna run. I'm not here all alone. I try to call your house, can't reach you on the phone. I'll gather up the nerve, I'm packing up my bag. It's more than you deserve. Don't treat me like a drag. I'm feeling like世界错 Peter。学区房也只有一个哎。这把是空头流啊。
走走走，追空投去。上把二击杀，多好的素材没打出来，很烦。目前来看，前期确实不是很完美。 不吃鸡做不了素材的，在我字典里没有老二，我对素材的要求很高喽，三四层楼那么高，知道不？ 一般的都进不了，进不了我的素材库的。你以为有那么好进的吗？噔噔噔噔噔。 传下去，从此没有老二。这传话也太牛逼了，给我都传没了。 这把是落地三级套 ，very good， 找人去啊，找人。
有收速器是吗？来哈，看啥？杀你个队友还不乐意，把你也喷喽！这边两队人啊，还是别着急，其实。 头上还有一个呢，烧死。 我操，又停人了，改小兔子儿的办卡。又走了，我操，他们都有四个摩托车，这不合理吧？ 隔壁上班有人啊，这没中，中了就可以上了，走，再试试。 打的又要激进一点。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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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
一定要哭啊，一定要冲起来。这把直接学习吧。啊，去死了！这人估计死都不知道咋死的以后就叫我雷王吧。这个两个人就可以完美测试他的队友在不在这儿，目前来看好像是不在这儿啊，没有其他人了，应该是去隔壁整个红点，撤退了。全息也可以哦，这。这不成字儿吗？
战车先空投去，上把就是因为没有 DBI， 是上把拿的是686。西瓜什么时候播？你还别说，真有西瓜主播。我给你讲讲我们直播间水果啊，记得有几个：橙子啊，橙子、柚子、橘子、西瓜。菠萝、柿子、苹果，还有吗？好，没了，六七种水果了，还有啥呀？还有一个火龙果，是什么皮皮羊？学姐说还有啥？还有啥？还俩呀？没有下哦，还有一个柠檬哦，对，柠檬，柠檬也算。还有一个谁呢？啊，还有一个椰子，我操！对，还有椰子几个，橙子、柚子、橘子、苹果、菠萝、柿子、椰子。柠檬，一共他妈八个主播，呵呵，我没空没药，欧里谢，你们唠嗑呢吗？桃子是给女主播起的名字。但是没招女主播呀，怎么起呢？怎么这没有人名字？没招过女主播。哎，这是不是上把那个762的那个人呀，兄弟们？挺像的呀，他的衣服上把那个
一箱脑袋瓜。喷子弹有点不够哎。这家伙这一穿上，我靠，这妹控这真猛啊！这点车也太狠了。完成一穿上，家人们。赶紧凑凑热闹，兄弟们，别炸也别呼吸，冲了！没了！哎呀，我操，又死了，烦！哎呀，怎么知道我的呀？我看回放，他绝对是个挂。这我要，我要研究他一下。就是妈这个挂逼。他都不可能知道我过来了，知道吧？他的视野都没有，我给我干他屁股，一直没露视野，你知道吧？你看啊，我是不是一直都没在大家视野？但是他知道我在这儿，看着啊，他一直蹦蹦跳跳，这个死样子。你看，他根本就不知道我在这儿啊。你看，我都不知道吧？你看他跳下来，他也看不着我。其实，看，我跑过来的时候，他怎么能看见呢？他绝对看不见呀！死样子，你看他这个死样子呗。正常人是不会盯到这边的，因为他面前有四个人，面前有四个人，那谁会看这儿？挂皮，恶心呐，让人作呕啊！没人家贵，兄弟们。七杀。Looking for a better way to get up out of bed instead of getting on the internet and checking a new hit. Me get up, first shot, come strut walking. A little bit of humble, a little bit of cautious. Somewhere between like Rocky and Cosby's for the game. Nope, y'all can't copy yet. Bad moonwalking, and this here is our party. My posse's been on Broadway, and we did it all.
可以呼吸了啊。Plinko in my style, money, stay on my craft and stick around for those pounds. But I do that to pass the torch and put on for my town. Trust me, on my INDEPENDENT shit hustling, chasing dreams since I was 14 with the four-track busting. Halfway across that city with the back, crush it. Labels out here, now they can't tell me nothing. We give that to the people.Spread it across the country. Labels out here, now they can't tell me nothing. We give it to the people. Spread it across the country. Can we go back? This is the moment. Tonight is the night. We'll fight till it's over. So we put our hands up like the ceiling can't hold us. Like the ceiling can't hold us. Can we go back? This is the moment. Tonight is the night. We'll fight till it's over.挂军挂军，我可以问你个问题吗？问吧。Raise those hands, this is our party. We came here to live life like nobody was watching. I got my city right behind me. If I fall, they got me. Learn from that failure, gain humility, and then we keep marching. And we go back. This is the moment. Tonight is the night. We'll fight till it's over. So we put our hands up like the ceiling can't hold us. Like the ceiling can't hold us. Go back. This is the moment. Tonight is the night. We'll fight till it's over. So we put our hands up like the ceiling can't hold us. Like the ceiling can't hold us. 我操我操，这把怎么这么多人呐，这把上把只有三个耶，这把怎么这么多人啊，凭什么？不够杀是肯定的，肯定不够杀呀，跳个四五十个能够谁杀呀，等一下又给他干掉了。TBS 来了，这两天的 TBS 运气是真好，八把捡得到。我操，他这雷扔进来了，我干，他雷扔进来了，我怎么看他弹里边去了呢？我操，不对吧，我看他弹里边了，这雷
put me out, but pull me close. Kinda loving it, give me a heartache. Hold me tight, but let me go. Kinda loving it, what you started. Turn me on, then piss me off. Kinda loving it, got me addicted. 什么鱼丸？ Oh, you got me addicted. 越来越快了，理解。要理解。What you do, what you do, what you do with me, baby? I'm so down. Do whatever you want me to do. When you ask me, I don't care how many times you're breaking my heart. I'm just too weak to stay cool. Guess I'm a sucker for you. And I know it's complicated, but I hate being smart. So all the things that you do makes me a sucker for you.有点注意点，但是白棋可不会去，去这也可以，防区也好玩。呀，就一个单人四排是吧？啊，不是，一队呢。这个图得拿 H686。他们只要倒一个就好打了，知道吧？就会围点打圆了。等会儿。
我操，都扶起来了，那就要都扶起来吧。一起冲就对啦，来一起冲吧，马飞。一起冲就对了，直接玩到一穿四。这个泰哥其实很少有的这个防区啊，高楼防区很爽。一箱一个小朋友，伤害全部打满。驻训点，捡空投去。我里边好像就他们四个啊。到注意点，捡骨头去。泰哥很少有那种楼房，二层楼的很少很少，所以说刚才这个场面很难见到的。嘿嘿，就他一个倒霉蛋儿，真好遇见了我啊！我看那有个小吃，要不也看到他了。怎么还有个大菠萝呀？什么玩意儿呢？这人为什么是个大菠萝呀？这个啊，这。泰哥是不刷 DBS 的，非常难受。我会设定这个的，跟我有仇。我绝对是有仇啊！
密室有，那竞技模式也没有密室。什么枪 ？AWM， 我先把狗都不玩儿。哦，捡点其他的小枪，赶紧捡。走走走，单人四排，拿 AWM 没啥用啊。单排是一定要拿的，但是单人四排就没啥必要。哈哈哈哈哈！摸烟摸到他脸上了，看到没？我搁这扶人是吧？以为我不会混烟呀？其实混烟也很好混的，你按第一人称，你就一直走，你是绝对能跟他走到脸上的，知道吧？这局玩的 1v2， 还有谁练没练？加呀！这把一定行啊！
换幺八九七不用换，六八六好用，在泰哥里边，六八六比幺八九七好用，它没房子知道吧？房子少，只能拿六八六来移形换影，不能守楼。这么一看，还是那个楼好啊，高啊。爬这个楼顶绝对行。这个楼顶看整座城。还是能遇到大 DBS，这个里边碰不到 DBS，所以说只能就是说686是一个小 DBS 了，知道吧？来，马上四阶段决赛圈来啦！，OK，直接一号点啊！哦，又是共同打脸，我操，这怎么捡？等人来吧，等别人捡吧，给我个狗杂就行了。感觉没人来呀，我靠！那我还是去自己去吧。我这人不喜欢捡骷髅吗？这把只有14个人了，有挂！我靠，这把有挂！来，赶紧咪吸一个狗子，咪吸不了，有人架枪，我靠！我靠，我靠，乱枪打过来。回那个车的地方吧。看这个毒鞭。
哦，这圈没有，刚才在那个地方可以。但只能顶一会儿啊！麦田之战，我们有集体服，非常有优势啊！单人私教多少钱？加屏幕上面微信，有优化电脑跟私教的价格啊！1v1私教，手把手教你压枪，嗯。哇，这逼怎么知道我在这儿？哦，没了。那应该是看到我的车了吧？不是挂啊！外挂竟是 我自己主播那个号还在吗？卖嘞，那个号卖嘞，卖出去了，兄弟。没有房子啦，兄弟们，没有房子啦，连个小平房都没有啦，这无疑是对我最大的削弱，完蛋了。麦田还拿喷子吗？拿，它总有坑坑洼洼的地方。没事，这个车防弹的，这个车有防弹玻璃，知道吧？最不怕扫车了，没有位置待了呀！我的发，这边有人呢，这咋办呢？没有位置了，兄弟们！没有位置。我操，这咋办呢？在这个地方好像人少，少得很。这个猪圈，我操！猪圈没人啊。这应该是大棚吧，不是猪圈。白银菜鸟局，我跟你讲，主播绝对不打的不是白银局啊。要是打白银局那种白银低端的，对吧？低端白银，
给你磕仨头啊，咱们绝对不打白银分段的，什么白银黄金咱都不碰，知道吧？太低段，没意思。要玩就玩点高段位的大师五段位。请不要诋毁主播啊。啊，六没地震，加油！哎，绝对是排位赛啊，单人四排竞技模式，目前已经九杀了。啊，六没地震，加油！我们是什么玩意儿了，兄弟们？两个字儿打在公屏上，什么军？啊，给你们个提示，什么军？懂的都懂。很好，就是弹幕的这个啊，加油，这把一定行。全死！就三名敌人了。看他的连狙也是超级猛。哦，这他队友在这儿呢。哎呀妈呀，这都不倒，我靠，这要倒了的话我绝对吃鸡了，不倒的话有点困难。好，一边二，别打眼，别呼吸。实在有点不够的，他们两个人，我有配件啊啊啊哦哦哦哦哦哦。那有配件还不会打的，他们这位置也挺好的。我操，装上配件打不着了，是什么情况啊？装上配件打不着了，好像都趴那儿啊。
哎呀，这枪他妈有配件打不着。受不了了，把游戏卸下来！爆头？什么意思？我乱打的呀！这家伙叫单人四排竞技模式15杀4啊！他在哪儿呢？直接给人家爆头了！我靠，乱打的呀！我都不准备好好打了。这件完成。单人四排竞技模式15杀4，我们是什么玩的？我们是冠军，说呀！直接说了，兄弟们，不演了。哦，刚才有人问说，主播我有不玩的吃鸡账号怎么办？兄弟，你有不玩的吃鸡账号，你可以加我屏幕上面微信过来换钱，我帮你免费估价啊，觉得合适的话就卖给我，一个号换几顿海底捞吃是完全没有问题的。你想买号的话，加微信之后看朋友圈，可以选一个皮肤账号给你玩啊。任何人加屏幕上面微信，回复"福利"两个字，免费领取一个福利啊！限时活动，加爆屏幕上面微信去领福利吧！我们是冠军，给你们看一下回放。哎呦，感谢胖马快跑的飞机，谢谢胖马快跑，谢谢小姐姐的飞机，谢谢，谢谢小姐姐的大飞盖，爱你救命，么么哒，么么哒。他的位置非常难受。他趴在那儿，我看不着啊！我怎么才能把他不那啥呢？啊，什么意思？他人他妈哪呢的？我怎么找不着他呢？能打着吗？这到底？我怎么看不着他吗？能打着他？应该是第二枪的时候爆头了啊！第二枪的时候爆头了，知道吧？我不是点了三枪吗？咚咚咚！第二枪的时候正好飘到那个头上了，非常合理。一枪，这枪他就死了，知道吧？第三枪其实他没死，第二枪他就死了。拐弯。按理说他趴在这应该是打不着。打不着的，这完全在这个东西后面，怎么可能会打着呢？哦，他哎，他怎么起来了一下？看到没？这样的话就能打着了。他起来了一下，这样的话就能打到头了。看到没？他现在是趴空状态，本来打不着的。太不合理了，马飞。说实话，确实有点不合理。但是咱们真没开呀，真没开挂呀，兄弟们。你要是看这一段，确实是像挂，但是我没开呀。我操，你打出这种操作，那确实帅，确实帅，兄弟们。感谢胖马快跑的大飞机，谢谢小姐姐，么么哒。这边，
keep my distance, but in an instant you break me down. Baby, no. I know better than I want you, but I succumb to you without a doubt. Now the water is rising and I'm too tired to swim, and my lungs just can't take it, but I keep breathing you in. So tell me lies, tell me painted truth. Anything at all to keep me close to you. Pull me under the way you do. 感谢到此为止的办法。 我操，这么快，小子！不想玩这个图，兄弟们，我干！我干！ 吃一把鸡演一把很正常，兄弟们，不能把把鸡，那样会被封号的。还好这个图，换主要换个跳点，换 P P 层。 Tell me lies, tell me painted truths. Anything at all to keep me close to you. Pull me under the way you do. Tonight I wanna drown in an ocean of you.
先把你队友嘎了，看你怎么办。这件晚上一穿是帅，兄弟们，一陪一个小朋友。DBS 来了，更牛逼了，马飞。集中一点，准备拿个三件套去。前期已经超级完美了，哎呀，又掉沟里了！我靠，这沟怎么老往里，怎么老掉沟里贴几个大包，等个小空投。一次完事的感觉实在是太棒了。浑身得劲儿，你知道吧？你说这玩意儿谁研究呢？这一穿试完事儿，你都就浑身就得劲儿。你说这玩意儿谁研究呢？是这个图，这个地下室是一直都有，只不过只有在这个点有，其他的点是没有的，知道吧？这地儿可真肥，非常喜欢这个地方啊。
来一个握把，感觉装备是真肥啊，什么都有。有火把了，Very good。不出20秒，绝对有一个车扎到我这个驾驶库。你相信我这句话啊，老有感觉了。你还真熟啊，丈夫，真能拆台啊，真能拆台是吧？26个人的话，他们又有钢枪又有挂，就正常就是这样呗。前后头去了。来狗子吧，宝贝儿！咱们去驮到这个安全的位置再捡啊！哦，又是妹控，其实我有一点不想拿它，说实话，这样中距离秒人能力会差一点。找个能狙击的位置，去这儿吧。假设会有8倍是吗？OK，回去拿。兄弟们心太细了，比主编都要细。几楼啊？厂房，好的，感谢直播间兄弟们送来的八倍镜啊，谢谢兄弟们，八倍兄弟们给的，
拖车板，拖车板，拖车板在不在？拖车板，拖车板在不在？挂有挂，这个人是挂，完了。这 MP2 是铁挂，咋办呢？消音的，完犊子的。就在这里边等着他们了。我操！来吧，我。准备好啦！挂兵队来呀！四哥，别眨眼，别呼吸，现在开始屏住呼吸。来，他妈的干！把他妈自己烧了！怎么他妈老放火呢？我操！你要冲我得了个屁的了，妈的！操！第一个人打得我太伤了，哎呀！我操了！哎呀！我操！第一个人太伤了，没喷到他。妈的！妈的！哎呀，烦呐 ！Fuck！ 他们是外挂队，把那个挂逼给干了，兄弟们。就那个消音的，就挂逼。沙漠图好玩呀，沙漠图没挂，对面是透视啊，兄弟们，很合理，把我们杀得很合理。怎么才这么点人呀？有点不够杀呀，这。
不够杀怎么办呢？烦，这么一点点人够谁杀呀？提醒主播去掉福利之样。好的，咋不能给粉丝发福利呀？这草管给粉丝发福利也有错呀。哎，他应该是管女主播的，知道吧？他那超管有可能以为是那种福利呢，我们这福利很干净的，不是那种福利，知道不？咱这福利可是正经福利，不是那种女主播那种福利，非常正经。送兄弟们加速器的，维克托确实蛮配的。
没人儿，这人儿哪去了？跑丢了。还得这玩意儿拿手里边有安全感，兄弟们，维克托不行啊。感谢孟凡飞的办卡，谢谢。想摸一下看有没有 DBS 啊？哪有人呐？哪有人？没看着啊？有可能是看弹幕吧，那一瞬间。很正常啊，你们是盯着屏幕的，我还要看你们弹幕，丢失一两个人非常正常，主播又不是挂，对不对？别老怪主播瞎。这叫珍惜。这叫真实，知道吗？真实。没人了，那里边捡骨头去了。战术知道吧？一个真正的高手叫要有进有退，知道吧？不能一直冲，也不能一直怂。这把非常中心点儿啊，兄弟们。
对面咱们任何人加咱们屏幕上面微信回复领取啊，就可以直接免费领那个那玩意儿啊，免费领个那玩意儿，懂的都懂。领完不后悔啊，不理还拿出来，这不是福利了，那领取还不行吗？不是领福利了，现在是领那玩意儿，应该没啥问题。那玩意儿，那谁知道是啥玩意儿呢？更像了，不像不像。那玩意儿在我们老家就是那个东西，那个东西知道吧？那个东西有什么违规的？那玩意儿，那你看你是看你自己内心咋想的？你要想到那玩意儿了，那我也没办法。那玩意儿，去领吧，没加微信加一下吧。等着啊，等圈啊，等圈，等那个飞机的声音。竞技模式圈说的很快的，所以说等一会儿就等一会儿，无所谓，无所谓。OK， 那我们可以不站这儿了，去这个浴缸房吧。感谢不爱吃橙子的办卡，咋不爱吃橙子的？橙子老好吃了，我每天要吃4-5个橙子。你怎么还不爱吃橙子呢？那橙味的那些东西多好吃，橙味汽水，橙味果汁儿，嘎嘎好吃。你居然不吃橙，非常可惜。柚子是真难吃啊，柚子苦吧哒哒的，苦的一批。带我圈啊，来吧，说圈吧，马飞。
哎，这飞机怎么不飞了呢？啥意思？我这么住近点儿，这飞机不搁我头上过呀？飞机干嘛呢？去那哪儿了是吧？赶紧赶下来吗？弄死你！来，弄死你！飞行员去领那玩意儿了，那玩意儿是真是好，知道吧？那玩意儿是可以说是真不错的。就一个被他扫死了，而且抢人头了。别打我呀！吧，宝贝儿，来吧，我的宝贝儿。你看，真没有飞机，听到没？一个飞机声音没有听到，很不合理，你知道吧？哦，这这么多人呐，找个邻居。我这有连狙吗？我这机关没丢，那还不如这搬运。哦，就两个吗？
靠，这打不着他！下来拿狙，下来拿狙，赶紧，赶紧，快快快！来，呀，人呢？我操！人不见了。等我换好枪，人不见了。要过来了，我靠！谢，来吧！这今晚上一穿是，丝不丝滑就完了，兄弟们，丝不丝滑就完事儿了。这就叫做丝滑，知道吗？精准打击。哦，他死了。我可以开车了，开车走了。老子，三个人想干我是吧？想得美。开车了啊！给他炸残了，给他队友炸，又给炸到了。好了，兄弟们，加油！我们是什么玩的，兄弟们？我们是冠军，直接完成背踢，帅呀！
交流同学们，我们是挂卷。哦，刚才有人问了，说主播为什么对这个主播最近有点缺钱，还有不玩的闲置账号怎么办？兄弟，你可以加咱们屏幕上面微信啊，可以去换钱啊，咱们这边传网最高价收号，卖号买号找我就对了啊。然后呢，任何人加屏幕上面微信，回复领取两个字，可以免费领取那玩意儿啊，懂得都懂，加爆屏幕上面微信吧。我们是挂卷。